同学们好，从今天开始啊，我们将以饮水水源、水质与健康为主题，陆续给大家介绍六讲。大家呢都知道，水是生命之源，每天大家都在喝水。那首先呢，我问一个问题，谁知道我们现在饮用水的水源是什么？哪位同学回答？好，您说。老师，我觉得我们喝的水有江河水、湖泊水、水库水、井水，还有泉水。井水是什么水啊？井水属于地下水，其他的江河、湖泊、水库属于地表水。好，谢谢，说得很好。有些同学说，可能是地表水，也可能是地下水。不论是地表水还是地下水，水源不同，水质也有所差别。饮不同水质的水，我们可能身体会很健康，也可能会引起一些疾病。所以呢，在了解饮水水源、水质与健康的问题的基础上，我们将陆续安排具有普遍性和特殊性的物质和元素与健康的问题给大家注意介绍。比如说氟中毒的问题，比如说水砷与砷中毒的问题，还比如说有机污染与癌症高发的问题。那么了解了这些相关知识的基础上，我们还给大家介绍如何安全饮水和科学饮水。掌握了这些知识，你们就会在保护环境、保护我们的健康、提高我们的身体素质方面做一些相应的工作。好，今天首先我们给大家介绍饮水水源、水质与健康。请大家看这个图片，这是2006年7月份遵义的一个磷肥厂发生了两起事故。事故的原因是呢，工业废水经过管道泄漏，酸性废水直排落江河引起的死于事件。那么，经过环保部门的应急监测结果，发现泄漏的废水中，它的 pH 值、它的磷、它氟化物都均超标，其中氟化物超标了10.9倍。大家都知道，氟会导致氟中毒，因此呢，这次事件导致了遵义市60万市民受到了饮水威胁。目前，我们国家水污染的问题是非常严重的。整体的水环境质量也不容乐观，不论是从江河、湖海，一直到我们的饮用水，水的污染问题，不仅会导致生态的破坏，还会引起我们饮水水质的问题，引起我们人类健康的问题。据世界卫生组织它的调查发现，人类的疾病有80%与我们的饮水水质有关。所以我们这个课题重不重要？重要。好，因此我们现在面临的是什么呢？水危机，包括了水缺乏，我们现在可利用的水资源越来越少，特别是淡水资源，不论是南方还是北方，都存在着缺水的问题。同时带来的呢是水污染的问题。大家都知道，我们的地表水体和地下水体划分为五类水体。五类水是什么呢？最坏的水了。但是我们目前现在五类水和劣五类水体的水体不断在增加，说明污染严不严重呢？严重。同时呢，我们水体的功能在退化，带来的很多的水的灾害。带着这个问题，我们给大家今天介绍四个方面的内容：水的重要性、主要饮用水水源类型与特点、水污染的类型与污染物、饮用水水质与生命安全。首先，我们看一下水的重要性。大家都说，水的重要性我们都知道，每天都在饮水。那么，我们总结一下，水的重要性呢，包括四个方面。首先，它是一个载体。
谁能理解为什么说水是载体？好，你说。我觉得江河在从上游流到下游过程中水中会溶解很多物质，然后带到下游，所以我觉得水是载体。好，说得非常好，请坐。我们能不能理解它是载体呢？为什么说水是载体呢？江河从上游流到下游，在流动的过程中会把沿途的岩石、矿物和底泥中的物质从上游带到下游，所以说它是一个载体。同时我们说它又是营养液，我们喝的水里边有很多的营养物质，所以我们每天要喝水。但是呢，我们说它又是毒液，很多人不理解为什么老师说它是毒液呢？因为你们饮用了受污染的水的时候，你就会摄入的很多有毒的物质，所以我们不愿意饮毒液，这就要保护环境。同时水又是人体重要的组成部分，不同的年龄的人和不同体质的人，他的水的比例是不一样的。水在病人体中的比例大约占50%左右，所以当你们有病的时候，感冒的时候，到医院看病的时候，医生会告诉你什么呀？多喝水。所以说水还具有呢很多重要的作用。水在机体作用主要体现在维持细胞的形态，增加新陈代谢的功能，特别是你运动了大量出汗以后，要什么啊？要喝水，要补充水分，还具有调节血液和组织液的正常循环功能，具有溶解营养素使之易于吸收和运输的功能。我们说水是在外环境是一个载体，那么在内环境仍然起到一个载体的作用。它既然具有载体的作用，它可以帮助人体排泄体内的废弃物，可以散发热量调节温度，还可以保持血液的酸碱平衡和电解质的平衡，这就是它的一个重要的功能。在了解水的性质的基础上，我们重点来看主要饮用水水源类型和特点。水是可再生资源，但也是有限的，这个大家都了解，不可替代的一个资源，所以它是宝贵的。什么是水资源呢？水资源是指可利用或者可能被利用的水源，这个水源应具有足够的数量和可用的质量，并能够在某一地点为了满足某一种用途而被利用的资源，这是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给的定义。那么从这个定义中我们可以知道，水源应该具有什么呢？数量和可用的质量。质量是我们本次课重点讨论的问题。大家都知道，水在地球表面形成了一个循环，而且这种循环又包括了大循环和小循环。那么大循环小循环之间的水资源循环就指陆地和海洋之间的循环。在这种循环的过程中，水起到了载体的作用，因此呢我们就要了解水资源在地球表面它的一个重要性和我们所饮用水水源的类型。那么归结起来，我们所饮用水的水源主要有两大类，一个是地表水，一个是地下水。地表水又可以分为江河、湖泊和水库，地下水又分为浅水、承压水和泉水。这是中国的水系分布图。地表水具有什么特点呢？它具有流动性，这个大家可以理解，而且它具有充氧性，在流动的过程中不断把大气中的氧溶解到水中，我们称为溶解氧。当水中的溶解氧越多的时候，越有利于什么呀？水生生物的生存。同时呢，地表水又具有什么呀？水陆交互性和生物群落的差异性以及它的演变性。为什么这么说？就
河流本身它所存在的自然环境，以及这个环境所支撑的生态系统，它们之间呢，有着非常紧密的交互的变化过程，在变化的过程中不断的调整和适应，因此呢，它具有水陆的交互性和生物群落的差异性。这种生物群落的差异性就体验到什么？上游水生生物的种类和下游水生生物的种类一不一样？不一样。高寒地区水生生物和温带地区水生生物的种类群落一不一样？也不一样，是吧？所以它具有一个差异性。在这种水陆交互性、差异性和流动性的过程中，地表水系发生在演变。那么，这是我们中国的水系图。刚才我说了，从水系图上大家可以看到，中国的地表水系分为两大区，一个是内流区，一个是外流区。外流区的水资源相对比较丰富，地表水资源比较多。那么我们国家的一个河流的基本特点是什么呢？河流众多，水量丰富和水能蕴藏量大。但是同时还存在一个什么呢？南北差异。南方水资源丰富，北方水资源相对缺乏，是吧？北方水资源相对缺乏。而且呢，在很多地表水体呢，随着工农业的发展和人口不断的集聚，导致了中下游水体的污染。第二个饮用水水源是湖泊和水库。湖泊水库和江河它有明显的区别，它的区别在于哪儿呢？它的界限明显，面积比较小，而且水流相对滞缓，具有分层现象。这个图片是非常美的，是不是啊？假设你们坐在这个湖边去看书，可能你的思维是非常活跃，能够记很多很多的知识。那么这样的水体是我们重点保护的对象。同时呢，湖泊它的水量变化也是比较大的。丰水期在降水的时候，湖水的水位怎么样？会抬高。在枯水期，湖泊的水库的水位要下降。当某一夏季的时候，流域发生大水的时候，我们很多水库的水位要超过了警戒线，所以它的水量变化是比较大的。同时湖泊还具有什么呢？演替和发育缓慢的特点。当然这个特点呢，随着人类活动的变化在发生变化。在自然环境，湖泊的演变呢是比较缓慢的。为什么呢？因为入湖的很多的河流会把大量的泥沙和淤积的物质带到湖泊来淤积下来，这样在不断淤积的过程中，湖泊在逐渐的容积在变小。但是在人类活动的过程中，可能会加速这种湖泊演替的一个过程，所以这也是我们保护一个水体的自然功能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问题。好，这样的话呢，我们看一下地表水有什么特点。我们说地表水有径流量大的特点，这个大家可以理解。但是呢，它最容易受到外界环境的影响，比如说工业废水的排放就会影响河流湖泊的水质，可以理解。它的水质情况呢，相对来说矿化度比较低，硬度也比较低，但是悬浮的物质怎么样？相对比较多。刚才我们看到湖水的一个镜面，悬浮杂质怎么样？比较少，非常清澈啊。但是我们很多湖泊它的一个悬浮的杂质是比较多的，相对的有机物和细菌也比较多，这是它的一个特点。好，我们看一下地下水水源。地下水源呢，我们刚才说包括浅水、承压水和泉水。浅水它是具有在地表以下第一个具有自由表面的稳定含水层的重力水。从这图中我们可以看到，浅水接受了什么呢？降水的补给，
同时呢，浅水它还可以去蒸发进行排泄。那么在大量降水的情况下，它的浅水面怎么样呢？既要发生变化，是升高呢还是降低？在降水的过程中，浅水面在升高，浅水面升高的过程中，浅水的含水层也要发生变化，是不是啊？所以你们在家农村的同学打井的过程中可能就有体现，在打井的过程中呢，不断向下挖掘的时候，就发现土层要湿润，最后呢要出现出水面，我们称为浅水面。那么井打好了以后，在丰水期的时候，你就发现什么呢？井中的水位呢在升高，在枯水期的时候，在大量的用水的时候，可能就会出现什么呀？打不上水的一个情况。所以说呢，它具有一个自由的一个水面。根据这种情况，我们说浅水具有以下四个方面特点，哪四个方面特点呢？它直接接受大气降水和高水位地表水的一个渗入补给，它的浅水面不承受净水压力，它所以它具有自由的水面，而且它的埋深呢因地而异，水量变化有关啊，与水量变化有关，水位水量变化都有关，在中立的作用下，它是由高向低流动，是吧？这是它的一个主要特点。第二个，地下水的水源是承压水。什么是承压水呢？是充满两个稳定隔水层或弱隔水层之间的含水层的纵立水。大家从这个图可以看到，它具有什么呢？它的补给区、径流区和排泄区一不一样呢？不一样，和浅水是有差别的。因此呢，往往我们在取水的地方是在排泄区或者是在径流区取水，是吧？所以说它的补给源相对浅水来说要比较远一些。它的主要特征体现到承受净水压力，补给区排泄区不一致，动态变化不显著，以及运动方式是在净水压力作用下以水交替形式进行运动。我们再看一下浅水和承压水之间的特点和差异，它们的埋藏条件不一样，补给来源不一样，排泄方式也不一样，这样带来它们的特点也有些区别。主要体现在浅水的分布区和补给区基本一致，而承压水呢是不一致的。同时又体现到受气候因素影响，浅水的影响怎么样？比较大，而承压水相对呢比较小一些，是吧？比较小一些，因此浅水更容易受到污染和更容易受到人类活动的影响。泉水是地下水的天然露头，这个大家都了解，是吧？所以说呢，根据取水的位置，把它划为地下水的一个供水水源之一。它可以来自地下水中的浅水，也可以来自承压水，是吧？也可以来自承压水。那么泉水为人类提供了非常理想的水源，同时呢也构成了许多观赏景观和旅游资源，比如说一些理疗泉，比如说一些饮用泉，是吧？根据化学成分和水的温度渗透压以及酸碱度，可以分为冷泉、矿泉和观赏泉。那么大家都知道我们国家有很多著名的泉水，你像五大连池的泉水、长白山的泉水等等等等。我们这个图片是哪儿呢？山东济南的趵突泉，啊，趵突泉。我们来分析一下地下水的特点。地下水和地表水相比较而言，它具有什么呢？悬浮杂质少，有机物和细菌少，水处理相对比较容易，是吧？比较容易，往往很多我们农村同学从井里打出的水直接饮用，是吧？清澈透明，清甜可口。它不易受到外界环境的影响和污染，水温相对于稳定。但是呢，因为它流经了地下的不同的含水层，所以它的硬度相对偏高。
和地表水相比来说，它虽然不容易受到污染，但是一旦污染，治理怎么样，难度就比较大了，是吧？难度就比较大了。我们来看一下第三个问题，水污染的类型与污染物。什么是水污染？《中华人民共和国水污染防治法》给出了一个定义，是指水体因某种物质的介入而导致其化学、物理、生物或者放射性等方面特性的改变，从而影响水的有效利用，危害人体健康或者破坏生态环境，造成水质恶化的一种现象。这种介入的物质包括水体发生特性的改变，包括了化学、物理、生物或放射性，带来着什么样的现象呢？危害人体健康，破坏生态环境，造成水质恶化的这种现象。所以这个定义是非常非常谨慎和紧密的。那么水污染类型与污染物包括哪些呢？畜禽养殖的排水、工业的排水、电厂的热水、农业的排水以及矿山的排水。这个矿山就包括金属矿和非金属矿，而且还包括地表的径流，下了雨以后，是吧？大家可以看到雨会把很多地面的物质带到水体。污染的类型分为自然和人为两大类。自然的污染是自然界自发向环境排放有害物质，造成有害影响的场所，一般发生在局部的地区，危害具有地区性。我们下一讲就会给大家介绍氟与氟中毒的问题，在我们国家干旱半干旱地区广泛分布有高氟的地下水，这就是典型的自然污染现象。人为污染是由于人类社会经济活动所形成的一种污染源，比如说刚才我们说的工业的排水、畜禽养殖废水的排水等等。而污染物进入水环境的空间分布方式又分为点源和面源。好，我们看一下什么是点源污染。是包括工业废水及城市生活污水在内的有固定排放点的污染源，分为生活污染源和工业污染源两大类。那么生活污染源和工业污染源有什么特点呢？有什么区别呢？生活污染源它主要的特性是含磷、含氮，是吧？含硫，而且呢还有大量的合成洗涤剂，因为我每天要洗衣服，对吧？同时呢它的废水中还有多种微生物，因为我们的厕所要排放一些冲厕的废水。工业的废水它的特点是什么呢？成分复杂，水质水量多变，有的工业企业排水量大，有的工业企业排水量小，或者是说基本零排放。但是呢它污染物的浓度高，它的毒性强，净化处理相对比较困难。面源污染和点源污染它的差异在于什么呢？它的污染物排放一般是分散在一个较大的范围，通常表现为无组织性。面源污染又分为农村面源、城市径流和大气源。农村面源又包括地表的径流，包括了含有农药化肥的农田排水，还有畜禽养殖的废水以及水土流失等物质。农村中分散排放的生活污水和乡镇工业废水由于无组织的一个状态，也列入了面源污染的一个类型。那么相对来说，面源污染和点源污染来说，谁更难治理呢？为什么？哪位同学能说一说？好，这位同学我觉得那个面源污染它那个有分，就是那个分布特别分散的那个特点，然后并且它的污染程度也不一样，然后那个面积特别广，所以特别难于那个就是那个治理。说得很好，
面源更难治理，因为它污染源量的面广，情况也复杂，是吧？情况也复杂。大家看这几个图片，这是我们在考察的过程中亲自照的图片，是吧？那么这是一个养牛场，两排房子之间是什么呢？牛的运动场，牛要出来运动。那么下边黄色的就是牛粪，大家可以看堆积是很高的。它的左边的一个图片就是这个养殖场的一个墙外，小溪在墙外流过，小溪的岸边大家可以看到垃圾怎么样，垃圾是非常多的，可以想象这种水体。下边的这个图片正好是附近的小桥下，是吧？垃圾也是非常之多的。但是这个问题我们来看一下水源的主要内容，主要的污染物，是吧？水体主要污染物，水体主要污染物我们刚才说包括了什么呢？物理、化学和生物，物理、化学、生物。那么生物的污染物主要呢是细菌、病毒、寄生虫和微生物，它会给人们带来什么呢？界水传染病。什么是界水传染病？是指通过饮用或接触受病原体污染的水而传播的疾病，又称为水性传染病，是吧？水性传染病。化学污染物又包括了有机和无机两大类，有机和无机又可以分为有毒和无毒两大类。物理污染包括了我们说热污染和放射性污染。热污染带来的危害是什么呢？它会使水中的溶解氧下降，我们说水具有流动性和充氧性，它会使水体中的溶解氧下降，这样就会加速有机物的分解，水中的生物啊、动物啊都会消失，破坏水生生态环境，这是它的危害。放射性污染大家是深有感触，是吧？日本的地震、海啸和核辐射，悬浮固体也会带来物理的污染，它的危害呢会使水体的浊度增加、透光度减弱，影响光合作用，最后抑制水生生物的生长。这是化学污染物中的无机无毒的污染物，它包括了各种酸碱，包括了无机盐类和植物性营养物。那么各种酸碱排放到水体中会导致水中的 pH 值发生变化，会抑制微生物的生长，降低水体的自净能力。植物性营养物进入了水体以后，就会给水生生物带来一个什么呢？营养信息，信息传递到水生生物中，怎么样？好吃的来了，营养物来了，藻类要繁殖，要产生富营养化，是吧？什么是水体的富营养化呢？是水体中的氮、磷营养物质富集，引起了藻类及其浮游生物的迅速繁殖，水体溶解氧下降，使鱼类或其他生物大量死亡，水质恶化的一种现象。这种现象在河流湖泊中我们称为什么？水滑。在海洋中称为死潮。好，这是典型湖泊富营养化的几张图片，触目惊心。近几年来，人们又发现在水中有一种对人体危害很大的一种物质，我们称为环境激素，是吧？环境激素。环境激素是指人类在生产生活过程中释放到水环境中的某些有毒化学物质，是一类具有什么呢？雌性树活性干扰生物体内分泌的外阴性化学物质，也称为外源性分泌干扰物。这是水体中常见的环境激素，有酚类化合物、碳酸酯类化合物、外源素人体激素、重金属和有机氯农药类。那么从这里看到，环境激素既有有机有毒物质，还有无机有毒物质。
这是化学污染物中的有机有毒物。有机有毒污染物呢，主要我们呢指的是五毒：砷、铬、镉、汞和铅。其中镉、汞和铅也归为环境技术，是吧？那么无机有毒的污染物具有什么特点呢？它在水体中不能够被生物降解，因而长期存在。饮用过程中，这些重金属的物质就会进入人体，是吧？并在人体的器官中富集，最后导致慢性的中毒。比如我们下面几讲要讲的汞中毒、镉中毒、砷中毒，是吧？等等。有机有毒的污染物很多，是吧？有机有毒的污染物呢，多为人工合成的物质，种类非常之多。每天我们很多工厂中都在产生一些新的合成的有机的污染物，而且它的化学性质比较稳定，难于自行分解。我们刚才说环境技术都属于此类，是吧？危害最大的是有机氯化合物和多环芳烃类化合物。目前已被使用的有机氯的化合物达几千种，污染广泛。引起普遍关注的是什么呢？有机氯的农药和多氯联苯。这样大家知道，水体一旦受到污染，危害怎么样？非常大。包括哪些方面呢？包括危害人体健康，这是我们的主题，是吧？包括制约工业发展、生态环境退化和破坏、降低农作物产量和质量、影响渔业产量和质量、造成巨大的经济损失。这是几个典型的例子，是吧？2011年，四川的福江的锰矿污染，洛阳监河的红河谷事件，水变成了红色。这也是广西镉污染事件中的武警战士在向水中投放什么呢？综合物，来综合镉。这是云南的铬污染威胁了珠江的源头，第一个报道。那么江苏镇江水源污染事件，居民们到什么？到超市去抢购矿泉水或者是纯净水，货架子大家可以看到抢空了。这是广西的洛东水电站大坝，工作人员正在向大坝下面呢投放一些物质来综合被污染的水质。那么随之而然呢，居民在排队在取水，用水车给居民供安全的饮水。所以说水危机给我们带来的危害是非常之大的。但是这个问题我们看第四个问题，饮水水质与生命安全。饮水水质包括四大方面，前面我们说什么是污染物，对吧？所以说我们在考察一个水的水质好坏的时候，我们从四个方面去考察，包括物理、化学、生物和放射性指标。国家对于安全用水做了大量的工作，制定了许多法律和标准，有《中华人民共和国水法》《中华人民共和国水污染法》，而且还有关于饮用水水源保护区的污染防治的管理规定和地表水环境质量标准、地下水环境质量标准，以及生活饮用水水源水质标准和生活饮用水的卫生标准等等。这个为我们来管理水源起到了重要的作用。衡量饮水水质好坏的指标，我们仍然从这四个方面去考验：物理、化学、生物和放射性。物理指标我们要看什么呢？我们要看它的外观，看它的颜色。除了我们在市场上买到的饮料以外，你们喝的水应该是什么呀？无色透明的，是不是？而且闻起来有没有异味啊？
没有，那有臭味你肯定不能喝了，对吧？所以这些指标呢，考核指标要看着悬浮颗粒物和电导率等等。化学指标又可以分为一般化学指标和毒理学指标。从饮用水水学来看，我们更关注的是什么指标啊？毒理学指标，对，毒理学指标。那么一般化学指标，比如说 pH 值啊、有机盐、COD， 就是化学耗氧量等等，是吧？毒理学指标，我们重点要关注有机有毒物质和无机有毒物质，对吧？无机有毒物质，比如说汞、铅、镉等等，是吧？生物指标，我们主要考虑大肠菌群数、病毒、游离余氯等等。那么放射性指标，我们要考察总阿拉法放射性和总贝塔放射性。同时啊，我们说饮水水质与健康有关系，那么水质与健康到底有什么关系啊？你们了解多少呢？我们归纳总结啊，把疾病的类型划分为三大类，一类是界水传染病，一类是化学性污染疾病，另一类是生物地球化学地方病。界水传染病，它主要是由于细菌、病毒所引起的，比如说霍乱、传染性的肝炎。那么化学性污染的疾病，主要是由于人为向环境中排放了大量的有毒的一些物质导致疾病，比如说水中的镉超标会产生镉中毒，日本的古铜病大家了解，还有汞中毒、铬中毒、砷中毒。那么有机污染会导致了胃癌、食管癌、皮肤癌等高发，是吧？砷中毒的一个典型症状是皮肤癌。那么生物地球化学地方病，就是由于自然污染导致的，或者是自然背景中某些元素的缺乏，比如说心血管疾病的集中区域的高发与什么呢？饮水中的钙、镁、硒的摄入量不足有关，是吧？氟中毒与什么？水氟过高有关。但是呢，水氟要低了会导致什么呀？知不知道啊？龋齿的高发。所以在很多地区啊，家长们说我的孩子也不吃糖啊，要限制吃糖，为什么他龋齿发病率还这么高呢？那么由于当地的水中的氟偏低所导致的，是吧？所导致的。刚才我们知道了不同疾病的分类，其中环境激素它的危害我们也需要了解。环境激素急于在水体环境中汇集，对水生生物产生较大危害。当环境激素进入人体时，就会让人体中的内分泌系统误认为是什么天然荷尔蒙来了，要加入吸收，造成人体正常激素的调节失常，带来是什么呢？发育障碍、生殖异常、器官病变、畸胎率增加、母乳减少、男性的精子数下降、精神异常等多方面的问题啊，它的危害是很大的。我们在讲饮水水质与生命安全的时候呢，我想给大家介绍两个效应，一个是生命必需元素的生理效应曲线，这个是呢适合我们生命必需元素的，比如说钙、镁、氟等等，这种物质在水中的量缺乏会导致缺乏性的疾病，比如说我们刚才说的氟缺乏了会导致龋齿，是吧？多了会导致中毒性疾病。但是不同的元素、不同的物质它有一个阈值，我们在寻求一个最适量的阈值，人体才最健康，我们喝这个水最安全。但是不同的物质它的阈值是不一样的，钙的阈值怎么样？相对比较大，我们喝的水中呢钙多了一点少了一点问题不大，但是有些物质多一点少一点都会产生疾病的问题。所以生命必需元素的生理效应曲线，
对于人体不需要的物质、有毒的物质、有毒元素的生理效应曲线，比如说镉和汞。在水环境中，我们的饮水中一旦出现镉和汞，生命的耐量、人体的耐量马上直线下降，就会产生中毒，严重死亡，是吧？中等毒性以铅为主，这个微毒以硒为代表，啊，这是它的两个生命效应曲线。带着这个问题，我们给大家讲一下如何来保护我们的水环境。《中华人民共和国水污染防治法》提到了，在第56条和第57条，分别给出了国家的饮用水水源保护区要建立制度。饮用水水源保护区分为一级和二级保护区，是吧？必要时可以在饮用水水源保护区外围划定一定的区域作为准保护区，是吧？那么它规定，在所有的水源保护区内禁止设置什么呀？排污口。所以你们发现某些保护区中有排污口，怎么样？就要举报，是吧？那么在第58条和第59条分别提出了禁止一级保护区和禁止二级保护区的一些要求。比如说，在一级保护区要禁止新建、改建、扩建与什么呀？与供水设施和保护水源无关的建设项目。在二级保护区就要禁止新建、改建和扩建排放污染物的建设项目。水污染怎么防治？城市水污染我们提出了五大方面水污染防治的一些措施，包括总体纳入总体规划、城市污水有效截流、建立城市污水处理系统、加强地表水和地下水源的保护，以及加强城市卫生综合管理等措施。啊，那么工业污染物的防治包括了宏观性政策控制，要调整结构，高耗水的、排放污染物大量的企业怎么样？关停并转，要进行整治，是吧？同时呢，从技术性控制措施包括了集中处理、清洁生产、重复预滤和总量控制等等，啊，等等。农业面源污染治理包括了营造防治农业面源污染源的社会氛围，提高全面素质，保护我们的环境，是吧？要强化农业环境与农产品的严格监管和监测，要合理施用农药和化肥，是吧？要加强畜禽粪便的管理与污染的治理，要发展循环农业，充分利用废弃资源。因为我们农村的很多的废弃资源都是宝，都可以进行重复的利用，这样就同时要减少什么呀？化肥、农药的释放量，是吧？同样，好，这样的话呢，我们把这一节啊就给大家讲完了。我们总结一下，是吧？水的性质决定了它在环境和人体中广泛分布，并起着重要的作用，是吧？起到重要作用。饮用水水源有多种类型，有地表水，有地下水，是不是啊？不同的水源受影响的程度有所差异，水环境保护的措施一不一样？不一样，对。水污染也有多种类型，按来源分为自然源和人为源，是吧？按它的空间分布形式又分为点源和面源。饮水水质与健康关系密不密切啊？非常密切，是吧？所以保护水环境非常重要。好，最后呢，献给大家两句话，哪两句话呢？安全饮水、科学饮水。第一句话，因为只有安全饮水和科学饮水，才能够把污染物，特别是有毒物质，截留在什么呀？体外，是吧？截留在体外。第二句话，家庭营养。合理饮食，只有加强营养、合理饮食，才能够提高你的免疫力，才能够保证你健康长寿。谢谢各位。